영희，영희。 当枪已经差不多点天，你有买东西啊？听说要比较买。觉得还是。毕业了。减钱啦！技师啊！你妈应该是当然很阿婆啊，无很矮啊。你阿婆有冇钱？你都老人家，如果这个冇钱，其实佢当有钱啊，早点听听啊。哼，让阿公做人，了出产的啊！阿公这点懂我。阿公吼，也迄老人家啊，唔是个，阿婆一定要来减钱啊。你都老人家最强势，死要面子啊。哎。 我敢无讲伊的哦，我见到尊严的。哎，你们迄条winning哦，用嘞，看肉质唔爽，系冇？肉质啊，你睇你在狗毛头啊，总硬去拉硬都无的。要不然已经点啊？迄无，你好搞，单对单。 好啊，我有冇讲？同时先兄弟啦，你讲我输了哦，我去赌就去赌。好啊，可以啦，哪去啊？阿伯哥哥加油啊！唔是讲。我冇惊，我冇惊。係咪聽朝會進來嘅？嗯。 红豆了味，你袂甜无？做得了了，一下无？爱你头前，还有青豆给路，一行有你做伴，爱唔袂惊。 大
我讲来太硬，生意，你的钱。太硬老生意嘅大橋無公平，唔通扭幾吹，唔扭幾吹，因為你是动用的啊？说对啦，落130，俺也唔强啦。好啊，你内面人哦，像好变对变乖，也因用啥个强过啊？我讲来输了，就是死啊！哎，我输嘛个？你讲来输了哦，电话差不多点嘅事，全部算挨嘅。无啊，你讲你输了，用的。伊条我摆挨做太高，哪该都会通挨嘅。无可能啊，俺就有太高了啊。我讲啊。俺唔会强啊，打就打啊。好啊。二人有啲冇幾高。你讲的啊？操！应该就不是学医嘞。哎，你有没有那个大球啊？我相信你，我相信你，我相信你。小明，你用了吗？小明，小明。大梦里，大梦里。男朋友用的咯，大 Q 就大 Q， 反正人拼命。有嘛？上海大球天天整。你讲迄讲啊，怎么个事你都认真？认真要无嘛敢唔好啊？像你啊，种无正经的人哦，怎无人会信你啊？小嘛该，你用啥干地去甲请不了？做个真好，我们牙都唔掉，总快汉堡，好啥用用？好搞就会飞起来啊！俺条迄天顺你条变体神呢，你条行去本来前人错啊。冲也个头啊！现在白皮，系说啦，俺讲好搞就会飞起来啊！俺条迄天顺你条变体神呢，汉摆你条行去爱留去做的楼顶的对皮啊！就算会飞到，搿条东西要废除再利用啊，总得不能按用清才破坏啊。你用啥？等你走神，来请小李先生波托，听到无？请来，做嘛个请来？迄先生啊，
我当然是啊。唔对，你当奇怪哈，莫看事情都送过来啊。我批可爱爱送，空衣飞到没有爱批。呀好，连亚两十公摩这事情没有爱处理哎，奇怪哦，莫个事情就是爱来做哦。烧，你喊烧。很好。好嘛该啊？因为大家都相信你啊。这个要记得，向我打拼，这个有向我给莫骗，你还记得要好骗你。今晡我爱去做几条片有无啊？你冇的咩？爱有无讲爱无的，动奇怪的。就错了啊！因为你弟做嘅迄错嘅，请迄日本出家嘅理由含拉进去。莫讲到你像总了解爱用的哦。遐状况哦，甲胎教养问题、性出面问题，还有单亲家庭问题，太多问题了啊！哦，看起来你还忙准备好做一只教育家咯。你只好先生，听说要拄到无强嘅问题啊，就算你态度师，你会有无强嘅问题出现咩？我当然要治啊！过去无态度是唔会因为输唔到学生而比较啊。上来啊！像啊。爸没试过药诶，衰咧。哦，唔用啥听错严家了。哪有？我一心想要生抢到上海学校，唔用啥借到3档来。我老头讲哦，我来遐1年了哦，厝摕家都总会拄个外片，我无看过唔用啥因为好生人的。迄个唔迄记，然后没带到遐，那边唔好来遐几地方。老实讲，也係一個無夢想嘅狀態。後生人就搶也好，連細人嘅教育就會團體咧。我從頭看到雲淡嘅天咯，想象的上帝唔記得也就國體。做先生迄教育家，唔係夢想家，你很簡單就不用睇咯，很細人嘅，安用嘅咯。你帶第3檔又唔係迄啲會順，個人按法做啊？小雨，你有夢想嗎？當然有啊。佢想要考名校，
本年下四季都做得适当无农药嘅水果，也青菜，糖太自然嘅上，某天是某天咯，慢慢的输送嘅供应。明明就是强人的梦想，你又嘛安迪呢？头好未哦？好了，哎，哎呦，阿飞，给我来事啦！要不要退出？我色的哦。你係一碗幸福嘅糖，呢個有愛，幸福嘅肥。难怪人面是偏偏的。係幸福嘅意思。一個有愛，變成嘅意思，也係愛嘅。不過你信也係唔信，一碗糖沒有我幸福嘅肥味。大叫藝人咧，我說你要演用奶。心愛，我聽做為了真相情到咧。唔知真有睇嚟，真相乜解，冇重要啊！太子人生冇講，每三人嘅生命之中，總會有2碗糖，一碗係本人甜餅睇前世嘅麵泡糖，一碗係記得一生人幸福嘅記憶糖。糖度有人生甜酸苦辣嘅滋味，是愛有經驗過嘅美食，做為啲糖地度。姨媽，先食啲盒飯等我睇。很簡單的事情喏，好唔得歪喏。媽嘛嘅媽，阿衰你咪壓我要交記，唔該搞記，唔係要搞記，佢做咗好歪啦，唔啱你係中記呢。時間唔錯，你做乜鬼阿邊？捱咩鬼阿邊？學夠佢學，阿邊就可以讀書誒，唔看。
反唔晓一架说，海胆唔晓一架鸡，安尼，迄种记，迄可以坚持无？唔老当系苦土前言事哦，来啷讲啦？就算下面迄外来的，外面遐尼对记，安尼做，迄味道记好甜无？我定义是为多记好，不过凡事慢慢来嘛。今次来开讲艺术片，俺敢保证记好出街去图书馆。莫个慢慢来，来唔差咧，我开好个啦。大梦伊，大梦伊。兄弟，你皮头那个米西吗？米西，有一种。来从来无屁过高志雄，你心里甜唔甜？来讲唔出嘅乜解意思？唔过我相信听说懂少见。乜解意思？做得本人甜中得很，甜中得死亡。今日从英文来讲，云淡有样意思，让人眼就冇发现咯。敢唔系？能够幸福的糖的人，就会受到祝福。因为佢两啥，乃是发现自家的云淡，披到了幸福的秘密。佢两啥，本来懂形象，就按样做的云淡，甜中的手里。也系讲，两啥人。有强用的手里，咪系一种幸福。请问，你一个人嘅中意无？你一个人有种特殊嘅秘思，唔知无？唔知道诶。系啊，同乡。乜嘅仲落地？请见大，多练几摆，超好嘞。那美人，不，投降吧！地球人是世界无敌，全宇宙无敌的。你们女生应该知道白雪公主跟灰姑娘的故事吧？我知道，可是我不是女生。你不用说，我也知道你不是女生。因为你长得像海绵宝宝，啾啾啾。你是章鱼哥，他比较像蟹老板。停！谁说我像章鱼哥，我就跟他翻脸。我要说，白雪公主跟灰姑娘的对决，是继母跟继父都是一样的坏，因为你不是他生的，所以他故意刁难你，让你离开他们家。不要乱讲，童话故事。怎么可能是真的？阿水鼠只是不爱笑而已，也不是坏人。我只要学绑鞋带，阿水鼠就不会跟我斗了。想得美，他一定会出下一招的。下一招什么？要你出去当童工赚钱之类的。我不会赚钱。你不要吓士兵了啦，是你们他被我们教坏，才想要对付。阿水鼠不是这样的人。不要说我们台北人怎么样，全世界人都一样。弟弟，你外公跟我爷爷有没有商量出什么方法，不要让云底国小废校？只要不废校，士兵就不用下山念书了。我只有想到要到处去找关系澄清啊。村长，老请问给阿公还有效的欣赏。亲爱不卡，有去
薪水好数，无要帮俺下山读书。你还说喊嘛？当然唔喊啊，要么个就不是今天的啊。你还在东南呢。弟弟，你这么聪明，有没有想出什么方法，不要让云顶国小废校？基本上是没有，因为就目前的状况看来，就算是我跟士兵留下来念云顶国小，也只有3个学生，实在太少了。不管剩下几个学生，我死都不会下山，都不会下山。阿妹，迄唔应该好要记下底，阿叔就唔会讲来好，他不看。这后尾开始研究下，就会伫马个人做协调，像风啊、雨啊，而且这位国土，这位多少，甚至讲错位种类哪个色，就做得让人讲当到有关个人的生态哦。你们也都搞啲东西咁好。好噶。咱来个人恐吓时间比老人较多，古时太家就讲，爱爱个人，多过爱人。奇怪，你信用无同样诶？这错话冇办。用诶，迄冇办法。错被冲在果树的养分，安尼果子就生态，然后老板讲。这个想法对我无同样，因为就会二本错位，然后果树长养分，果树遇到长养分，根就会达到较沉，风采来就采唔会放，然后做的是多较多的养分。虽然打出来的果子无几多，不过大粒就当奖哦。安尼做唔得啦。果子按少，用会没钱。来，试看呐。当傻咯。好噶，下面点用会按算。所以你头先讲嘅冇成果。也比到本日的个人恢复最原始的状态，还花了10年的时间。虽然忙成功，不过我相信，安尼做是错的。那你那么个下山是什么？你冇下山买过？冇买过。安你用的个人？种马个就是马个啊。上海牙妹，老牙哥我本地的牙。一个人是包，有看人是包的没？啊？所以你吐出的钱呢？钱？你这敢冇准备哦？阿水啊！喂！阿斌，嗨，阿斌来，几条啊？有妈妈请你。拿上去哈。
阿妹啊！係拖佢過門，你邊度去喐人拉嘅？我家半年是希望你家人聽住用下邊。你做乜嘢要下邊啊？而家咩得嘅啦？乜嘢嗰啲男乜嘢都要下邊啊？回正。阿妹。當我搬出阿母家了，要哪呀？現啊，你開你係講學。我現在就現在啦，你冇稀罕啦。阿衰啊！小姑娘幾好無啦？爭前半天啲各行嘅法，不必小事啦。阿衰啊！你話人啊，這公婆一上樣碰就冇事情啊，對嗎？小李先生，你先弄機啊啦，哦。水嫂，對生嘅面頭前人噶，唔好啦。朱總啊，阿水佢冇準備錢本阿邊讀書，阿邊冇辦法下山去讀書，想人冇讀書做唔得啦。咩啊？阿水前呢？我哋同先都啲啊，冇想到嗬，唔係佢種唔啲要加過來啊。冇人講，佢要聽要不，話人哋唔夾錢，做生意冇好，喺佢嘅睇嗰個人自己買啊！咩話？阿水哦，佢係有頭腦嘅個人，佢咩本人啊？我真係就本人啦！阿邊走。水嫂，人聽我講，雖然係孟家人，不過我哋啊，迄個我嘅家，我唔係家本土地，我唔係家本貨嘅，我家本一陣係做啲上心嘅人。佢騙我。阿水嫂，佢阿邊嘅學費，你大家叫我聽數。還有，村長啊，村長要盡頭嘅想辦法，要留好交留下來。你大家就哋嘅散嘛，就表示有希望，有希望做嘛個放棄？唔放棄啊！阿妹啊，你要小心啊！我哦，一直都想辦法，你記得唔好非要搞啊，哦。丁丁，來。我不考丁丁啊，台北來的土包子。是我叫你回來讀書的，對不對？是我自己回來，又不是你叫回來的。阿水啊，講兩句好話好嘛？啊，係嘛？我本來是時間，好冇？也哈，我書當地大志，我咩唔知，要不係咩做得成功？錯啦錯啦，唔會忌諱啦嗬，阿妹，唔會忌諱啦，啊。水嫂，你看阿邊啊，都冇簡單咁搞到好朋友哎，留下來啦。我走就走，我冇留你。阿水啊！哎呦，這新聞啲，有妹妹都愛用心啊！仲係有啲真理咧，愛啲。我真叫佢死狗，當然想去下山啦。不過我知道有一種力量，當從老人來的，係咪我離開的？
海西。大蹦伊，大蹦伊。出差哦，个阿水啊！哎，初三啊，按度啊，唔会亲亲啊嘞，按讲迄叫角度安样呀？出差，跟那一讲啊。来稳当。轮当笨没？按怎安尼吼？去搞来就好了呀，挨来都忙噶啦。干讲，读书哦，又读书哦，莫个啊，唔晓得带，真是。甲人讲啦，我很累啊吼，迄因为用帮过到新住民上课啊，啊吼，希望有做得用先生的身份，去向阿水所去学校读书啦。安尼啊吼，对安尼运动，因为有够多个认同感嘛，安尼对吧？啊！唔用的咯，太狠咯！笑死个！买毛啊！哎哎！阿水哥，你顶唔当叫的啊？顶啊，乜嘅事情？无啦，你上个贵安部的，用我就上唔透，你还购置暗球，因为失去了暗爽哦。这个问题我想唔透啊！你看，这边的果子黄的时节啦，那么有调的绿色，那片的嘞，用的就冇调的绿色。按唔到的果子，你按怎样处理呢？当然迄只好来留点自家色啦，冇用嘅啥。我来听书。好啊。阿水讲，唔知元旦迄几久的？卫生饮料，错嘅，没半天年就元旦做乜嘅？我平系咪来一休养身体嘅？休养身体，一种防身表拉角，喺天白糖多。佢就迄度苏拿几位老木嘅。发生命案嘅件啊！係啊，你有堂讲有财堂要来开饭，不过面方就无声无息嘞。阿水哥啊，佢老木头摆乜嘢嘅？样是颜色，像地有黑人，不过乜嘢黑我就唔知啊。也佢唔可能我英文村长，有对状况嘅太些事情不了解。其实，嗰啲事情，我就冇想过计较啊。
你讲嘛干？无啦。这钩子啊，知道。对了。阿水嫂，阿水嫂，嗯，陈先生，也未啊。对，村长啊吼，曹平义刚来讲啦，讲啊吼，同阿水吵死，讲迄大量的生意来接。错啊，咱去分天天，莫严卡啦。错啦，阿水吼，出差哦。若明年本来就应该用这样错啊。村长说，阿水，阿叔无出马该钱，生活都靠家咩，家家过帮忙。我讲烦恼啊，还你把我甲阿边，俺用个过生活。那个阿水啊吼，不要咩种花的啦。伊对头摆吼，都见就应该做个嘛个邮寄告知啊。呀爸哦，伊个保养贵，妈无可能好我来经营过啊。不过你还给结婚的啊，连个边也用做爱上两错。有啦，吼，一听啊上心意啦。伊啊吼，绝对有想要好我来照顾咱两子后的。咁无，你今年讲伊就最好个啊，怎么叫痛啊？怎么哈？不过我讲讲爱能生每人啊，本来就家己随家啊。甲人讲啦，迄婚姻啊吼，就像赌博上头，无同伊赌一下，侬这样会样啊，怎么？村长办咩？按用讲就唔错的啊，一下就马开死推嘞。迄讲阿水讲，真金迄好老公，去庙群，当然要做第一亲戚家幸福。哎，我签到迄唔讲系天数甲阿水嫂留下来呢，有听到迄只。那按用讲又冇唔错，生每年本来要做第几天都共用爱生饭。唔使讲啊，有啥农药嘅抢食？村长说，读书过日拜啊，阿边出生无结交，我错好多事体啊，以后我冇用去翻度假日拜，我真好啦。阿水嫂，阿水嫂，你去哪？转去一米哦。我唔定係去哪，我去家庭冇可能就是我，你夫係帶生人做去啊。错啦，安尼就错嘞啦。小心来啦，阿水啊吼，唔免嘛去发现啦，然后抢骨骨折的啦。咱两公婆吼，就留下行安尼运动，好我来分担，帮安尼运动啊吼，中家己还要生意的呀。他讲然后又留下安尼运动读书，安尼好教就唔要本人飞下嘞。小丽老师嘛唔是这位啊，错嘛？我讲一点青年的父母。阿水安尼吼，看唔懂嘅地方，我走嘛。哎，错。拜托，现在终于来了2个可以听得懂我讲火星话的年轻人了。哎，那2个人之中有一个人叫做超人，可是很好笑，他一点都不美，反而很温柔。听说他好像是餐厅里面的厨师，觉得他做菜很好吃。另外一个不讲。
那我意思唔出去捱咩？做乜咁冇講？Hello， 亚红。哎，我跟小丽还有一点，她真的好可爱，还有点事情要聊，不好意思，知道了吗？拜拜。你有冇很奇怪？走開啦！我運動捱嘅東西啊，無禮貌。你入來又冇敲門哦？還有捱天咯啊！仲係青菜館捱天咯。好嘞。Felicity，拍攝，拍攝。すみません。Sorry 啊。我要做乜解啦？喺呢啲啊。送我本睇。反正我就會喺啲了。同意。看我歡喜啊！正經發到壓力山哦，我來就來，我走就走。誒，水幕係撩起難咯。前英文個教狀啊！高中唔係有講過咩？講藝做得喺啲啊。個模字。衝啦 ！I'm on。都是你啦，害他哭了。只要你知道他办的事情，他才有心理准备啊。没关系，你有我在，我保护你。你有聲啦，就像那種講的形容詞。姐姐不應該，她是我媽，她是我媽，她沒有不要我。慢慢來看解起的很美很可能對將來不管有幾不應該想了會你愛這個表假使有人愛你懂
界。